因为之前呢，如果是要用这个药物1年的自费药物，大概要200多万。那还好的是，从今年的4月1号开始，健保终于通过给付给这一个第2线的治疗，所以我想这个是对我们的病友来说是一大福音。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这样的经验？你根本也没有什么发烧，也没什么感染，可是突然间你会发现，我的腹股沟的淋巴结突然肿了，我的腋下的淋巴结肿了。这个时候你要开始考虑，有没有可能有一种比较罕见的癌症正在找上你，它叫做滤泡性的淋巴癌。究竟滤泡性的淋巴癌是一个什么样的癌症？现在有没有新的治疗方法可以对抗它呢？它是淋巴瘤的一种。淋巴瘤我们一般指的就是恶性的淋巴瘤。我们每一年在台湾大概有将近3000个淋巴的种癌。那这里面呢，非核结晶式淋巴瘤是最常见的，是每一年大概有2500个，而且每一年逐年在增加发生率。最常见的是一个大细胞的淋巴癌。第二种最常见的就是这种滤泡型的淋巴瘤。这样的滤泡性的淋巴瘤，它还有什么样的症状，可能是民众可以自己留心的呢？除了淋巴肿以外呢，它也可能会出现不明原因的发烧、夜间盗汗、体重减轻、暴瘦超过10%以上，引起肠胃不舒服，或者是咳嗽，是喘，是也是好发在中老年人。平均的一个年龄呢是大概是60到65岁之间。是这种滤泡型淋巴癌呢，它呢从这个淋巴病变开始，它可能要15到20年才会威胁到我们的生命，所以它实际是一个长得很慢、很慢性的第2性度的淋巴瘤。所以有一段时间呢，我们可以观察，如果没有什么任何的不舒服，其实我们就可以放手，不一定要开始治疗。然后如果淋巴开始变得越来越大了，或者变多了，或者人开始不舒服了，有这些淋巴瘤的症状出来了以后，我们再开始治疗就可以了。如果医师跟病人讨论过以后，觉得说我们应该要开始治疗了，那这时候我们就会用标准的化学治疗加上标靶治疗这样子的合并使用，大概有7-8成的人是可以把病情控制下来，甚至于呢，平均的存活是可以5年到10年。但是我听说其中有一群人，他的预后就没有这么好，他的存活情况没有人家那么好。现在知道说滤泡型淋巴瘤，你在前面的这个6到8次的一个治疗之后呢，后续要追上的是2年的维持治疗。就是继续打那个单株抗体，那你打2年以后呢，很多病人就可以有一段时间都看不到淋巴瘤，就是缓解期。但是有少部分，大概有2成的病人，他会在这个治疗中间呢，淋巴瘤又再长回来，或者是我们停止了治疗以后，半年之内，淋巴瘤又再出来。那这一种是属于高风险的、高危险的族群。这个时候，它的平均存活就会减低到4年到5年之间。所以等于是你到了5年以后，只有1半的人还活着。那真的差很多。而且后面第2线、第3线治疗，它每一次的这个缓解期会越来越短，甚至到后来呢，就会完全治疗没效。是，所以在过去，如果说我们针对这种是比较快速复发型的这一群风险相对高的患者，我们通常在他复发的时候，我们会采取什么样的治疗对策？过去当然就是换药，是，然后做第2线、第3线的治疗，然后选择不同的一些药物。是，如果年纪轻一点的，比如说65岁以下，然后身体健康还好，我们大概就会化疗做完以后，那收干细胞做自体干细胞移植。是，那有一些病人还可以得到长期的存活。是。但是如果年纪比较大一点，大概就没有办法做这样的一个根治。这个时候呢，大概就只能够控制病情。那现在有一些比较新的治疗方法，可以针对这些快速复发型的患者吗？对，现在呢有一个第2代的这种单株抗体，他们的这个治疗的效果就会更好。那所以它搭配了很温和的化学治疗药物，然后再加上2年的维持治疗，它可以降低死亡率，减少复发的风险，可以能够达到1半以上。但是我觉得民众可能比较担心的是说，虽然新疗法听起来是很好，可是可能要自费，他们不一定能够负担啊。对啊，因为之前呢，如果是要用这个药物1年的自费药物，大概要200多万。那还好的是，从今年的4月1号开始，健保终于
通过给付给这一个第二线的治疗。所以我想这个是对我们的病友来说是一大福音。哇，您有没有遇到过您印象中比较深刻的像这样的滤泡性淋巴瘤的患者？有一些人的确是没有症状，然后是意外的在健康检查的时候去发现的。比如说像我们的 AI 的专家李开悟先生，他就是在有一次的这个健康检查的时候，发现他肚子里面肠系膜是10-20颗的淋巴结肿大，然后做了切片才发现他得的就是滤泡型的淋巴。所以我们会建议说，你到了中年以后，你应该每一年定期要去做一些基本的健康检查，抽血、照 X 光、腹部的超音波，我想这个都是很容易做的。所以老实说，如果没有做这些检查，至少我们刚才讲的几个警讯的症状，如果持续性的再发生，也不能轻忽，对不对？可以请教授跟我们再讲一下说，请大家留心这几个症状。不明原因，体温过高，超过38度，不明原因，你的暴瘦。第三个，不明原因，夜间盗汗。再来呢，肠胃不舒服，咳嗽，或者身体会这里痒那里痒，摸到这里有一块东西，那里有一块东西，去找医师看一下。如果没事，那就最好；有事，赶快检查，赶快就医。是，今天也非常感谢我们唐教授，谢谢您，谢谢。